收音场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鲍编。上次呢，我们请到了独家大来宾毕书尽，带大家看到梦工厂25周年的独家片段。今天有什么更厉害的呢？不得了了，要听他亲口唱喽。OK 哟。Hello， 大家好，我是毕书尽，这是我第二次为小布配音。这一集的曲风更加多变，身为流行经理的小布也接触到像是乡村、摇滚、放客、电音等等的其他族群的音乐。我在配音的过程中唱得非常开心，接下来就请大家抢先欣赏我在电影里跟波比公主开心合唱的精彩片段，也希望大家会喜欢。好的，波比女王。早上从阳光醒来，就是这一天，一切都不会失败。国家的事让本女王来麻烦，魔法精灵就想玩，魔法精灵就只想玩，只想玩，就只想玩，魔法精灵就只想玩。逃离世界，住在地底的角落，直到有个美女改变我的生活。需要勇气说我想当她的爸，但是呢，魔法精灵就想玩，魔法精灵就只想，他们就是喜欢想玩。首映场由红牌油漆赞助播出。